喜茶的多肉葡萄一年卖1亿杯，毫无难度的操作配方，简单易做，价值感满满的当季水果产品。先在出品杯加入70克的葡萄鲜果肉，然后把它们捣碎。为了让你的一个产品分层好看，然后让你的鲜果有咀嚼感，我们会加入原味的脆波波2勺。很多人都跟我说喝奶盖喝腻了，所以这次我们加入酸奶100克，然后往冰沙杯里面加入100毫升的一个茉莉绿茶汤，再加入40毫升的葡萄汁，冰糖浆20克，冰块200克，把它们打成冰沙，倒入出品杯即可。这杯多肉葡萄酸奶就做好了，酸甜适中，果肉感满满，还加入了酸奶去解腻。喜茶一年都能卖1亿杯了，按我这一个配方做，肯定也能沾上一点点吧。关注我们，持续分享更多干货的内容。